近期在网络上听到一个新词，叫做 morning shit。大概的内容呢，就是你在睡前往脸上、头上堆满各种产品，第二天醒来之后再把它们全部拿掉，展现出自己水嫩光滑的肌肤。没错，这就是在 TikTok 上火得一塌糊涂的，在睡前将自己裹成木乃伊的护肤仪式。我看到这些的第一反应是，哇，这也太折腾了吧！果然啊，做美女都是很麻烦的，连睡个觉都要做那么多事情，还顺便给在视频里使用过的产品一个广告机会。那什么是 morning shit？ 直译过来就是晨间脱落。做法很简单，就是晚上睡前能把脸上、头发上和身体上用的东西全部贴上去，等第二天早晨起来之后再将它们拆掉，给人的感觉就是睡一觉过后就能换了一张脸。你可能以为这不就是敷个面膜、卷个头发，但实际上啊，里面的步骤远比你想象中复杂许多。除了最常见的全脸面膜，还有眼膜、唇膜、颈膜，有些人还要加一层发膜，再用无热卷发棒把整个头发都卷起来，外面再裹一层碎帽固定住，就连下颚线也不要放过，必须包裹住才能让你第二天的脸型更加的流畅。还有人贴鼻贴，说是防打呼；有人在嘴上封胶带，说是能训练呼吸。这个护肤的趋势火到什么程度呢？就是真的有人凌晨4点爬起来拍视频，为了10几秒的短视频，连睡眠都不要了。到这一步为止，你就能想象出来，这些都不是一个准备要睡觉的人该做的事情，而是把你自己变成了试用品，也让商家找到了能给你推销产品的机会。英国品牌 Skin Gym 就推出了一个叫 Morning Shit Bundle 礼包，里面有专门的瘦脸绑带、脸部拉提贴、嘴部封条，整套套组就能让你一次性买齐所有。Boot 在2025年的美妆趋势报告里面就有提到 Morning Shit 这个趋势让夜间护肤和睡眠美容的市场开始疯狂增长，任何只要和美容护肤相关的都能和这个趋势捆绑消费。这里也少不了有很多博主也在自己的 Amazon 或者是 TikTok 商品里面挂起了各种面膜、卷发器的链接，在视频中展示给你们看到。想要达到这样惊艳的状态，就必须买他们口中所推荐的产品。市场上的大品牌就更不用说了，他们只需要随手编写一个睡前美容攻略的文章，连带着推广一些抗老精华、睡眠面膜、丝绸睡袍等等这些。总之，这样的趋势就是把消费主义捧上了天。而且不要忘记了加上平台的算法助攻，当你点开一条视频后，下一秒推荐栏全是相关的产品，有不同牌子的面膜，几种不同价位的美容仪。特别是当你还在评论区看到留言说买了这个真有效果，让我皮肤直接亮了2度，久而久之就能让你心甘情愿的把原本睡前10分钟就能搞定的护肤流程扩展成了一场需要先买10几样的产品才能安心睡觉的睡前仪式。这个趋势几乎全是女生在跟风，这原因一点都不复杂。首先 TikTok 的受众呢本身就是以女性为主，全球用户里超过1半都是女性，在美国呢更是超过60%，大多数都是10几岁到20多岁的年轻人。这个群体呢就爱看美妆、护肤和时尚相关的内容，再加上女性在消费上的投入远高于男性，女性每年在美容护肤上的花费平均能达到3000多美金，比男性多出整整一大截。而全球范围内呢，80%以上的消费决策其实都是女性在买单。换句话说，只要有任何的新产品，品牌方最先盯上的肯定是女性群体。除此之外，广告和产品包装也在不断强化这种性别定向。这些所谓的 morning shit 必备产品，无论是睡袍、粉色包装的面膜，还是带着可爱图案的包装，几乎都是为女性量身定造。
最容易为氛围感和好看包装而买单的都是来自于女性，还有长期以来女性承受的外貌焦虑远比男性严重。网络上的信息都在告诉你素颜就是错误的。这里要引用一下外国博主 Ashley West 那句“你睡得越丑，醒来就能越美”的金句。他把这种焦虑化成为鼓励人心的口号，就在暗示很多人说女生就应该精致才算合格。如果你不化妆、不卷头发就出门，就会被认为是邋遢。这种叙事就在把女性推向了消费主义。那说到底，这股趋势对大多数人的生活并没有带来什么实质好处，反而是在徒增麻烦。最直接的就是睡眠问题。你想想啊，本来睡觉呢是最该放松的时刻，可是你的脸上要贴着厚厚的面膜，头上要顶着一圈的卷发器，下巴还得贴着什么紧绷的带子，还要贴着嘴巴胶带，这样的状态根本就不可能入睡，你最多只能仰着躺，动也不敢动，结果睡眠质量还下降了。我之前就是买过这种无热的卷发神器，就是要绑着头发睡一个晚上，别说有效果了，就那天晚上我都没有睡好。网上呢还有教程说你该如何绑起来才不会让你睡觉不舒服。那我心想了，如果一件物品在最初给人就是不舒服的体验，那我何必要继续使用呢？再来说你钱包出血的事情，一片面膜、一个卷发棒，这些看起来不算贵，可是当你被怂恿之后买齐一整套，这价格不就是累积上去了吗？网络上千千万万的声音都在充斥着，都在告诉你该去用什么样的产品才能达到这样的效果。一开始你可能没有心动，最害怕的就是这种每天都在暗示你的信息，就会让你潜意识里产生焦虑，好像不去买那些产品，不去做一整套的流程，就会比别人不自律、不努力。这样睡前的护肤呢，完全可以简单一点，像是补个水、敷个面膜、泡个脚，做点拉伸的运动，这些都能帮你放松心身，也确实有助于睡眠质量。这样正常的方式才是该被推崇，而不是让网络包装出来的趋势去告诉你该怎么做，并且你要达到什么样的消费方式才能达到这样的效果。好了，这个就是以上今天所有内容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启发，不要忘记关注和点赞，是对我频道最大的支持，也是对小陈本人最大的鼓励。那我们下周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